娘子，酒菜全好了，官人还不见回来，该不是又到外面喝酒去了？好，官人整日的在外边弄枪使棒的，衣服一会儿穿上，又一会儿脱下。 一手风寒，戴上件果肚，就好得多了。哎，锦儿，你看，好看吗？娘子，果肚又不是戴在外面，绣这么好看的花样，谁看呀？<笑>哦，官人回来了。官人，娘子，锦儿。 快去打点水来，让我自己来吧。官人在外操劳，为妻也无法分担，回到家来轮也轮着我了。这等琐碎的事情，让锦儿去做好了，何劳娘子啊？她做和我做可不一样，难道官人不曾体味？娘子可真心细啊。